从来没有这么无语过。在倒数第一的时候被队友认出来了也就算了，最无语的是，他甚至还是用一句话把我炸出来的。你声音好像宁风啊！我方还剩一人。什么宁风啊？宁风是谁啊？你真不是宁风吗？我真觉得你好像啊，越听越像。不是，所以宁风是什么啊？小南娘。你他妈！你见过凌晨3点钟的国服排位吗？老实讲，其实这个点我都不是很想打排位的，因为我觉得这个点的能人意识是最多的，在这个点打排位只是单纯被吊打罢了。不过很快我就发现了，可能是因为太晚了还不睡，导致神经比较亢奋，所以在这种亢奋 buff 的加持下，此刻的我好像就是能人意识，用一波陌生的枪法轻松3杀，带领队伍拿下手枪局的胜利后，很明显家里的瑞奈已经嗅到我身上大哥的气味了，所以他跟我说话的时候也是格外的尊重。纸箱能把手枪给我吗？谢谢。不客气。说实话，当听到谢谢这2个字时，我已经忍不住轻哼起来了，因为在国服这种经常互换亲妈的高段位中，我已经很久没有见过这么有礼貌的人了。不过我的意思是，虽然家里的瑞娜很礼貌，但家里的思凯好像就有点不是很礼貌了。这把打 A， 我前脚刚一进入小黑屋，后脚就发现了好像有一只傻狗攻击了我的队友，而且很快我就有发现了，不止傻狗，尼玛还有只傻鸟。好鸟，好惨！能把鸟和狗玩到这种程度的，这思凯不是丁真也胜似丁真了。只能说幸好，虽然思凯老是用他的幽默道具干扰我们，但还有我在，只要有我在，这把就还有更幽默的。看到思凯又放狗了，我全神贯注地跟在狗的后面监视他会不会犯罪，结果就是狗没犯罪，我犯罪了。没有，包点空的，包点空的。我没看到。一波视力上的失误，差点就要给自己亲妈葬送。明明刚刚火热的还是手感，现在火热的突然就是连杆了。可能是因为被队友凶了后比较紧张，所以我感觉我的操作又逐渐变得拟人了起来。这波看到家里的瑞娜被对面用左轮抠死，我本来想的是来尸体边上防止对面捡枪的，结果我架了5秒，没人捡枪，而我只是稍微的往左边贴墙走了几步，枪就不见了。内心里还在想着要把那人打掉将功补过，很快就当场将过不过，又给对面送了一把一枪没开的新货。理性分析，1-2个人打的抽象还可能是人的问题，但当一群人打的都很抽象时，那就不得不怀疑是不是有某些外部因素让我们有问题了。我只能说凌晨3点果然还是不适合打排位的，这种时间点的人感觉每个人打的好像都带点朦胧状态，尤其是家里的杰峰。新回合对面5个人里明明4个人都没钱，而杰峰只是一开口保安有钱搞保安，我就已经看出他的大脑出现瑕疵了。我寻思对面的保安是全队第一，而且还是唯一一个有长枪的，他的这波保安有钱搞保安是个什么说法？合着别人是柿子专挑软的捏，他这好像是专挑硬的捏。虽然此刻的我没有说话，但在我的心里其实已经觉得这杰峰是个小天才了，而事实证明他好像还真是天才。他的这波硬柿子战术非常完美，我打掉了想冲但又冲不出来的杰峰后，钢索也打掉了想从中出但又出不来的瑞娜，我们直接就轻松地拿下了这把的胜利。刚刚还在笑杰峰不懂保安的经济，现在才发现原来是我们不懂保安的实力。对面的保安乍一看是击杀最高的，好像很厉害，但其实就是个纯纯的纸老虎。他的半线放的我都不知道能办到谁，他每次都是像藏宝贝一样把半线藏在了神秘的地方，然后每次都是连半线都没有触发就被我们打死了。连续打了3把 B 点，连续拿下了3分后，8比2。此刻我们整个队伍都充满着一片悠闲的气息。想要什么？我喜欢这种盘子，青花瓷的。我家全是这种。那说明你很有钱呢。没有啊，这种盘子不也是10几块、20块？啊不，我说的清朝的那种老的青花瓷。我还是比较喜欢南梁北朝的。你什么意思？你他妈觉得你很幽默是吧？哎我一句话让我当场就有点不是很想说话了。虽然我已经在评论区里尝试脱敏过很多次了，但每次听到这个逼梗，全身还是都会情不自禁地开始燥热起来。玩射击游戏，枪法一般都是和心态高度绑定的，
本来刚刚的心情很好，枪法也很准的，听完那句不礼貌的话之后，枪法瞬间就变得不是很冷静了。我出问题后，看得出来，队友好像也有点出问题了。家里的瑞娜打掉了2个后，明明点了吸血，可是疑似是因为血型跟对手的不匹配，所以不能吸。他吸了整整2秒，硬是一滴血都没吸上来。本来心情就差，看到我们因为这疑似是 bug 的机制输掉了手枪局，心情突然就更差了。看着我现在是全队最拟人的战绩，本来我都已经想安安静静的当个透明人，熬过这把有点痛苦的游戏了，但没想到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只找苦命人。我是万万没有想到，在我爆杀全场的局里，从来没有人认出来过我，而我一打的拟人的局，你声音好像宁风啊，竟然当场就被认出来了。什么宁风啊？在最该隐姓埋名的时候，遇到了最不该遇到的人。此刻我的心情就宛如我初中的时候跟初恋一起放学回家，结果走一半碰到了我妈一样，已经想细节，佩戴上伪装的面纱了。越看战绩越绷不住，我思凯刚说是3排的，没想到我们3个人在不知不觉间，赫然已经包揽了整个队伍的倒1、倒2、倒3了。此刻跟家里的杰峰和瑞奈相比，我感觉我真的就是个纯的人机。这把瑞奈双杀，杰峰3杀，而我甚至都不知道我自己在干什么勾巴。家里的瑞奈明明都已经从 A 点干到了他们家，而我则还在像个傻叉一样搜着 A 点的犄角旮旯，走路像呆瓜，意识像傻叉。剪视频的时候越看越气，真想给当时的我拉进厕所吃粑粑。从8比2被翻到了9比8，别的人碰到了其他主播车队，都是想着可以被带飞了，心里笑哈哈。而这把的队友碰到了我们3，不是我自卖自夸，我感觉队友的脾气但凡火爆一点，我们3都要当场没骂。看到杰峰这把起了把大狙，连一点输出的环境都没有就输了，此刻我的内心已经愧疚到了极致，被连追了6分。仔细想想，其实我现在不管承不承认，等这把游戏打完后，瑞娜看一眼游戏名称，都可以知道我是宁风。为了维护我在粉丝眼里一直以来实力强劲的名声，我觉得接下来的我真的一定不能再打得如此像个小书生，不跟你们嘻嘻哈哈了。接下来开始爆杀，来到小黑屋，打掉了拿短管支架的杰峰后，我直接无视血型强行吸血，以家里瑞娜为掩体，打掉了黑头木蝶。随后再一波泥头车摧毁小猫咪，撞死了白头木蝶，瞬间在 A 包点里拿下了4杀。转眼来到2打2，我手里有大，跟在杰峰的屁股后面，看到他打掉了保安，我也是直接尼玛连大招都没用就被送走了。我他妈换枪呢，我操！不是，好不容易发挥了一把，杀了4个都没赢，有点过分了。我说实话，家里这思凯101010，知道的是来打游戏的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来写程序的。算了，老是抱怨也没用，靠人不如靠自己。与其指望思凯发挥，倒不如指望我把思凯的那份也一起杀了。3打2，跟钢索的墙进行完了一波酣畅淋漓的搏斗后，B 大的，一枪死。听到思凯说最后个人在 B 大1枪死，我直接就丝滑的来到了包点，对着烟雾就是一波猛烈穿透完成。elbow， 不是谁乱爆点？不是 C 大吗？坏了，你报的10秒前的点是吧？你这真不想赢啊！红温了，不开玩笑，真有点红温了。大伙被对面连追了6分，士气都没有崩溃。上把一输，队伍的士气当场就崩溃了。从8比2一路被翻到了11比12。本以为对面的倒数第1东北杀人王已经够高手了，没想到真正的高手原来在我们这。对面赛点了，看到开局家里的2个大哥直接就给我们3个留下了个3打3的残局。我们3个吗？其实我都感觉已经结束了，但幸好对面的打法足够幽默的同时，家里的思凯也终于是站了出来，他直接就打掉了对面瑞娜，为我们队伍又续了一命。能打到加时赛，没有人是不想赢的，可能是看到队伍的气氛太沉闷了，所以换边后，张国荣也是冷不丁的给我们讲了个笑话，活跃气氛。小心狙啊，小心狙，小心对面的东北杀人王。应该说，他的这个笑话还是很好笑的。好笑啊！东北杀人王，就是这好像不是笑话。这个东北杀人王啊！打完上把差点一口气没背过去，只能说幸好对面进攻方的打法依然牛逼，
虽然我不知道对面是如何做到能把包掉传送门里的，但反正他们就是做到了。来到13比13，当听到瑞娜再次对我进行了一波拷问时，你真不是宁风吗？我真觉得你好像啊，越听越像。说实话，其实我还是想再伪装一下的，但没办法。不是，我刚才就一直想问，你说的这个人是谁啊？小南娘。你他妈的！他这一句伤害极高的话出来的瞬间，我是真没忍住，短短一句话，直接精准的给我打出暴击伤害了。啊，你真是吧？哎，是我，是本人。我就是为什么越听越像了。当你看到我是店里的时候，其实就该知道是我了。我靠，那我是不是现在正在被播着呢？没有，我不开播的。没开播，我很少开播的。我还特地去看了一眼。被认出来后，说实话，打的其实还是有点紧张的，但幸好关键时刻对面的东北杀人王又出手了，打掉了不知道在搞什么飞机的东北杀人王后，最后瑞娜3杀，我双杀，我们也是成功稳住了这把的游戏。现在的我表面上说话云淡风轻，宁风给个好友位啊，宁风。可以，没问题。其实背地里已经，哎呀，好菜呀！2个大哥他们杀60个，我们差点输了。哦，他们杀70个。其实背地里已经因为差点输了，正在不停发神经。一句小南娘，直接没忍住。没办法，他那句话伤害太高了。